十八空气全都吸走了，害得我，你害得我，在你面前呼吸急促需要叫救护车。别看我，先别看我，我的脸红就快要爆掉了。为什么？那有什么？我是绝对不会承认我喜欢你了。怎么办？也许天有伞，他都爱你，快乐又孤单，怎么办？爱却不能讲，你真讨厌，不来帮我的忙。怎么可以这样？笑容打败太阳，甚至比我还要更好看。我虽然无力抵抗，但是日子还长，总有一天换你为我疯狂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这样不讲理的就出现了？害得我，你害得我，脸上有的一点矜持优雅全都毁了。靠近我，别靠近我，到底离你多近比较好呢？完蛋了，我忘了，我整个人眼看就快要不是我的了。